从2026年3月底开始，几乎所有主流的占星媒体都在反复放送同一个讯息。他们说5月将是这一整年最动荡的月份，理由也够多。5月1日，天蝎满月与冥王星形成精准正方相位。5月6日，冥王星在水瓶座开始长达5个月的逆行。5月11日，火星进入白羊本宫。5月16日，金牛新月与天王星合相。5月20日，太阳进入双子并再度与天王合相。整个月每隔几天就有一个重磅天象。网络上各种预测标题满天飞，什么命运洗牌之月，什么世纪分水岭，什么蓝月双满月诅咒。从纽约到东京，从伦敦到孟买，几乎每一个占星媒体都在告诉你，整个5月严阵以待。连华尔街的量化基金都开始在报告里引用占星词汇，连一向冷静的科技媒体都开始讨论天王星这个原本只属于神秘学的名词。社群平台上，整个5月2字几乎和不安、预警、转折这几个关键字绑在一起出现。无论你滑到哪一个演算法推送的影片，都在告诉你这个5月不一样。可就在所有人都进入备战状态时，帕克却在5月初的一段直播里，当着数十万观众的面说了一句完全相反的话。他说，整个5月最危险的根本不是那些被吹爆的中旬天象，而是被 99% 的人忽略的最后72小时。从5月29日的深夜到5月31日的午后，这短短3天才是2026年第一个真正会被载入史书的拐点。他甚至直接给出一个比喻，他说，前28天只是序曲，是乐团调音，是灯光试打，是布幕还没升起前观众的低声交谈，最后72小时才是主歌，才是高潮，才是整场演出的核心。在这个窗口期内，社会、金融、军事、宗教、科技、生态，所有方向都可能同时冒烟。这个说法一出，立刻引爆争论。有人说帕克在制造焦虑，有人说他哗众取宠，更有人说他根本没看清5月的整体脉络。可当我们把5月29日到5月31日这3天的星图一张张摊开，看着看着，背脊忽然开始发凉。原来在这短短的3天里，密集发生了至少6件大事，每一件单拎出来都是足以撼动历史的重磅天象。可他们竟然像被谁精心安排好一样，全部塞进了72小时内。换句话说，平日散落在半年里的能量，在这3天被拧成了一根绳。难怪帕克说，这不是巧合，这是一种集中释放，是天空在按下重启键。而最让人不安的是，这个重启键不是某个外行星的孤军奋战，而是好几种完全不同的天体机制在同一个窗口期同步触发。这在过去30年的星空档案里都极为罕见。来，我们先把这几件大事一件一件摆出来，你看完就会明白他为什么这么紧张。第一件，5月28日深夜，金星在巨蟹座与土星在白羊座形成精准的4分相，这是整个72小时的引信，是火药桶外面的那根火柴。第二件，5月29日凌晨，金海正方收尾，月亮从天秤滑入天蝎，整个情绪层面进入暗流涌动。第三件，5月30日的清晨，海王星在白羊4度，与北交点在双鱼4度形成精准相位。这个相位看起来不起眼，但在占星里叫做命运之轴与梦幻之星的悄悄握手，集体无意识会在这一刻开始转向。第四件，也是最关键的一件，5月31日的午后，台湾时间下午4点45分前后，蓝月在射手座9度56分达到最圆最亮的时刻，与双子座初度的天王星正面对冲，同时与白羊的土星海王形成大三角。第五件，整个72小时的尾声，火星在金牛4度向冥王星在水瓶5度逐步逼近。虽然精准4分相要到6月初才达成，但能量在这3天就已经拉到极限。第六件，这轮蓝月还是一轮罕见的微月，是月亮在最远地点时的满月。这意味着表面看起来月亮会比平常的满月小一点点，可它对地壳深层的应力释放却会更强。你发现没？最后72小时的天空像一张写满密文的网，网上有6个节点，几乎每一个节点都涉及外行星、社会行星、北交点、固定恒星，这些都是占星师判断集体事件、文明转折的重型武器。
当这些重型武器在72小时内接连启动时，个人运势层面的影响反而是最不重要的，真正会被改写的是国家、民族、产业、信仰。这就是为什么帕克说5月真正的大事不在整个月，只在最后72小时。值得一提的是，这个结论并不是西方占星独有的。如果我们把同样的时间放到中国的七正四余体系里看，画面同样清新。七正四余是中国古代最顶级的星象学说，出现在唐代李淳风、袁天罡的星盘里，后来又在元代被官方钦定为国家择吉之数。他把太阳、月亮加上5大行星称为七正，把月背、子气、罗侯、季都4个焦点称为四余。当七正与四余在某个窗口期同时被激活时，古人会称之为七正齐辉。历史上每一次七正齐辉几乎都伴随着朝代更替、天灾人祸或者重大文明事件。而2026年5月29日到31日这3天，从中国28宿的角度看，月亮恰恰会扫过新宿与尾宿。新宿就是西方占星里的新宿，2是天蝎之心，尾宿则是龙之尾。古人有言，月犯新宿，主君臣不和，主天下动兵，月入尾，宿主边患再起。中西占星不约而同地指向同一个结论，这绝不是一个普通的满月。可你可能会问，这些天象的集中爆发到底为什么这么可怕？我们先从最容易被忽略，但其实最重要的2个炸点说起。它们不是行星，而是2颗固定恒星。古代波斯人在大约2500年前，把整个天空分成了4个象限，他们从每个象限里挑出最亮、最尊贵的一颗星，叫做4大皇室之星。这4颗星，每一颗都被当作天界的一位君主，每一颗都对应着地球上的一个季节，其中之一就是毕宿五。西方天文学叫做艾尔德巴兰，是金牛座之眼，象征春之王。另一颗就是新宿2，西方天文学叫做安塔瑞斯，是天蝎座之心，象征秋之王。这2颗星在天空中正好相隔180度，互为对冲，就像一个帝国里同时并立的2位君主，一个正坐殿堂之上，主管秩序、王权、传统、领袖，另一个埋伏边疆之外，主管战士、反抗、毁灭、再生。整个人类文明史上，这2颗星一旦被太阳、月亮、火星、冥王星同时启动，几乎都会留下一段血色篇章。公元前490年，希腊马拉松会战，波斯大军渡海登陆，当夜雅典夜空中正是这2颗星在月亮两端闪烁。公元前44年，凯撒在罗马元老院被刺杀，当天罗马城上空毕宿五与新宿2形成了强烈的对冲张角。公元1453年，鄂图曼帝国攻陷君士坦丁堡，东罗马帝国灭亡的那一天，这2颗星在天空中同样被一轮满月同时点亮。当苏丹穆罕默德2世骑马踏进圣索菲亚大教堂时，史书记载当夜天空有2道罕见的红光对峙，那其实就是这2颗星在地平线上的最后一次共鸣。1812年9月，拿破仑率60万大军入侵俄罗斯，出兵当晚，这2颗星之间正夹着一轮明月。3个月后，法军从莫斯科撤退时只剩不到3万人。1914年6月28日，斐迪南大公在塞拉耶佛被刺杀，引爆第1次世界大战。当夜这2颗星又一次同时在欧洲上空闪耀。1929年10月底，纽约华尔街黑色星期2爆发全球大萧条的那一周，这2颗星与天王星形成了诡异的 T 型张角。1939年9月1日，德军入侵波兰，2战爆发，那夜的星图上依旧是他们。1941年12月7日，日军偷袭珍珠港，当天清晨夏威夷的天空中，毕宿五正好在地平线上方缓缓升起，而新宿2在另一端缓缓落下。1962年10月，古巴飞弹危机进入最紧张的一周，地球上空再度被这2颗星照亮。1989年11月9日，柏林围墙倒塌的前夜，这2颗星在欧洲上空形成了极为罕见的接近正对冲。2001年9月11日，美国本土遭遇大规模袭击，当天的星图中这2颗星又一次与火星形成复杂张角。2008年9月，雷曼兄弟倒闭引爆全球金融海啸时，这2颗星正再度进入特殊位置。你看，
每当毕宿五与辛宿二被一轮满月同时唤醒，集体心理就会进入一种极端的紧张状态，要么出现重大领袖事件，要么出现重大军事冲突，要么出现重大金融震荡。它们是地球的两条报警线，平时静默，一旦同时被踩中，世界就会在72小时内感到一阵剧烈的疼痛。而2026年5月31日的这轮蓝月，恰恰就是把太阳放到毕宿五附近的双子座初度，把月亮放到辛宿二附近的射手座9度。换句话说，那一刻，王者面对王者，太阳借着毕宿五之眼俯视整个白昼，月亮借着辛宿二之心统御整个黑夜。最诡异的是，这两颗星本身都带着火星的能量，是占星里公认的好战之星。当它们同时被一轮蓝月点亮，就是教科书级别的战争与冲突配方。更让占星师们不安的是，这次不只是两颗固定恒星被点亮，蓝月本身还与双子座初度的天王星形成精确对冲。天王星在2026年4月底刚刚搬进双子座，这是他自1949年以来第一次重返这个位置。1949年是什么年代？北约在那一年成立，东西德分裂，新中国诞生，以色列刚刚立国，印巴第一次战争结束，苏联第一颗原子弹试爆成功，整个世界格局从那一年起被彻底重划。70多年的冷战、热战、代理战，统统发源于那个双子天王时代。可你再往前推一轮，1858年到1866年，天王星上一次进入双子座，那也是一个血色斑斓的8年。1858年，印度民族大起义刚刚被英国镇压，大英帝国全面接管印度。同年，日本与美国签订日美修好通商条约，江户幕府的锁国政策被撕裂，日本走向明治维新前夜。1861年，美国南北战争爆发，这是一场兄弟相残的内战，总计有60多万人死亡，是美国历史上死亡人数最多的战争。也是在这几年，电报从实验室走进寻常百姓家，铁路横贯北美大陆，新闻报纸第一次成为塑造大众舆论的武器，战地摄影第一次把尸横遍野的画面送进千家万户。再往前推一轮，1774年到1782年，那一轮双子天王时代，正是美国独立战争，是现代民族国家的概念第一次成型。换句话说，过去250年，每一轮天王星进入双子座，地球上几乎都会发生一次大规模的兄弟相残，伴随着一次资讯与交通技术的爆炸式革命。电报、铁路、收音机、计算机，这些彻底改写人类生活方式的工具，几乎都是在天王星走过双子座时诞生的。可同样是在这几段时期，战争也以前所未有的规模升级。为什么？因为双子的本质是讯息传递，是分裂与对立，是两种叙事同时存在。天王星的本质是突破与意外，是把旧系统一把掀翻。当这两股能量结合在一起，技术会以疯狂的速度演进，可人类也会以同样疯狂的速度把彼此撕裂。我们不妨把上一轮天王双子的8年摊开细看。1942年5月，天王星首次稳定进入双子座，紧接着6月就爆发中途岛海战。这场海战被史学家公认为2战太平洋战场的转折点。1944年5月31日，刚好是美国独立宣言原版星盘上的天王星回归日。仅仅1周后的6月6日，诺曼底登陆启动，盟军在欧洲战场全面反攻。1945年8月，广岛与长崎接连被原子弹夷平，从此人类进入核武时代。1946年，第一台通用电子计算机 ENIAC 在宾夕法尼亚大学启动现代资讯文明的元年由此开始。1947年，死海古卷在洞穴里被牧羊男孩偶然发现，重写人类对圣经传承的认知。1948年5月14日，以色列宣布建国，紧接着第一次中东战争爆发，从此中东进入长达近80年的火药桶状态。1949年4月，北约成立。同年10月，新中国宣布成立。同年，苏联成功试爆第一颗原子弹，冷战两极格局正式定型。整整8年，地球上的一切都被重塑：战争、原子弹、计算机、人权宣言、新兴国家、新兴意识形态，几乎所有改写21世纪面貌的元素，都在那段天王双子时期扎下了根。如今，天王星又一次回到双子，
意味着类似的格局重画正在悄悄展开。可1949年的天王是慢慢入味的，从春到夏走了好几个月才被人类社会感知。而2026年5月31日的这一刻，是天王第一次被一轮满月正面对冲，也是他入驻双子后第一次被全球能量集中点名。如果1949年是一顿慢火细炖，那么2026年5月最后72小时就是把那锅汤一次倒进冰水里，瞬间的温差会炸开整个锅盖。而更让人发毛的是，按美国国家星盘的计算，2027年7月，美国将迎来历史上的第3次天王星回归。这个窗口期将从2026年一直延伸到2029年。历史上前2次天王回归分别对应美国独立战争与南北战争。第3次天王回归即将到来时，世界究竟会走向什么？没有人敢直接给出答案，可所有占星师都不约而同地说，2026年5月最后72小时将是这场大戏的开幕铃。接下来我们再看另一个重磅天象，土星与海王星在白羊座的合相。这个合相在2026年2月20日才完成第一次精确对齐，是36年才有一次的世纪级事件。这对组合象征的是旧秩序的崩塌，新信仰的诞生，战争与梦想同时被点燃。历史上土海合相每次出现都伴随重大转折。1989年到1990年，上一次土海合相发生在摩羯座，当时柏林围墙倒塌，苏联解体进入倒数计时，冷战结束，全球化开启。1953年，再上一次土海合相发生在天秤座，当年史达林去世，韩战结束，全球秩序重新安排。1846年，土海第一次精准合相发生时，就在那一年，海王星本身才被人类首次观测到，整个天文学被改写。1809年，在上一次土海合相时，拿破仑席卷欧洲，整个旧欧洲秩序崩溃，民族主义浪潮兴起。如今的这次土海合相发生在白羊座开头，白羊是黄道12宫的第1宫，是新生命的起点，也是战旗、圣象、火炬、刀光的象征。这次合相落在白羊4度，这是一个极具开创性、极具冲击力的位置。历史上，土海在火象星座结成合相时，总是伴随着大规模的精神运动，比如宗教改革、新意识形态的兴起、新国家的建立。而2026年5月31日的蓝月，恰恰就用一个和谐的120度3分相去点亮这对土海合相。3分相意味着能量会顺畅流出，会以最自然、最不可阻挡的方式渗透到地球的每一个角落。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土海合相的种子会在这72小时内开出第一朵小花。可白羊的花从来不是温柔的蔷薇，它通常是战旗，是圣象，是火炬，是刀光。而与此同时，冥王星在水瓶座的逆行也进入了关键阶段。冥王是公转周期长达248年的最缓慢行星，它的每一次换宫都意味着文明等级的权力结构重新洗牌。冥王在2023年首次进入水瓶座，这是他自1798年以来第一次重返这个位置。上一次冥王在水瓶座的20多年，地球上发生了什么？法国大革命爆发，美国独立宣言成型，工业革命起飞，现代民族国家的概念被打造，新兴的群众力量第一次撼动了千年王权。如今冥王重返水瓶，就是在进行一轮类似的权力重置。而从2026年5月6日开始的这场逆行，会一直持续到10月15日，整整5个月。地球上的所有权力结构都会在这5个月里被悄悄拆解，重新拼回。而5月最后72小时，恰好就是冥王逆行的第一个高峰期，也是他在水瓶5度被火星正面挑战的关键窗口。火星即将从白羊穿入金牛，与水瓶的冥王形成正方相位，这是两股男性能量的对撞，是行动与权力的对峙。历史上类似的火冥4分，每一次都伴随着流动性危机、市场急跌、货币大幅波动，或是一场突如其来的军事冲突。当火星与冥王同时被蓝月、天王、土海合相所点亮，整个地球的权力场就像一个被拧到极限的弹簧。72小时后，弹簧会往哪个方向弹？没人知道，可所有人都会在那一刻听到一声闷响。说到这里，可能有观众会想到阿南德先前提出的5头灰犀牛框架，
他在2025年底就反复强调，2026年至2028年之间，有5头灰犀牛将同时奔向人类，一头叫做地缘战争，一头叫做金融崩塌，一头叫做科技失控，一头叫做信仰真空，一头叫做生态反扑。当时很多人觉得他是在夸张，可现在我们把帕克对5月最后72小时的星象解读放到他的灰犀牛框架旁边，画面忽然严丝合缝。蓝月对冲天王，正好对应科技失控；火明四分，正好对应金融崩塌；毕宿5星宿2被点亮，正好对应地缘战争；土海合相被3分相启动，正好对应信仰真空；微月引发地壳应力释放，正好对应生态反扑。5头灰犀牛居然真的会在5月最后72小时同时露出獠牙。阿南德与帕克2位完全不同体系的预言者，从各自的观测角度走到了同一个交叉点，这在过去10年的预言史上是极其罕见的。说到这里，你大概已经感觉到了，这72小时不是一个普通的周末，它像是一个能量的瓶口，瓶身里装着过去几年累积的所有压力。蓝月一声令下，瓶盖被掀开，那么这72小时到底会在哪些方向上引爆？我们不妨从6个角度逐一拆解。第一个方向是地缘政治。从2023年起，地球上有3条炸得最厉害的火线，一条在东亚，一条在中东，一条在东欧。3条火线之中，中东这条在2026年初的星象推动下已经明显升温。我们先前专门聊过帕克关于美伊冲突的预测，他认为2026年里有2个关键窗口，一个在春末，一个在秋初。如今春末的这个窗口恰好就落在5月最后72小时，因为星宿2是天蝎之星，而天蝎从古代起就被视作中东地区的星象代表。当星宿2被满月点亮的时刻，中东上空的能量会出现剧烈跳动，具体会发生什么？占星师通常不会直接说会打仗，但他们会说会有一个之前不被注意的小事件在72小时内被放大、被引爆，被当作一个全球性的转折信号。可能是一次飞弹试射，可能是一次外交断交，可能是一次封锁航道的决定，也可能是一次秘密会晤的曝光。重点不在事件本身有多大，而在它会被全球同时看见、同时讨论、同时感到不安。再往远处看，东亚这条火线同样可能被触发。双子座本就与东亚地区的多个首都有密切连结，当天王星在双子座被满月正面对冲时，东亚的某个关键点极有可能传出让全球错愕的讯息。对台湾的观众来说，这个窗口期需要格外留意。台湾本身位于东亚火线的最前沿，按帕克对2026年下半年的整体预测，两岸关系将进入一个更为密集的试探期。5月最后72小时极可能成为某个重要试探动作的起点，无论是飞弹军演、外交照会，还是某位高层的关键发言，都会在这个窗口期被特别放大。我们不必过度恐慌，但要保持警觉。历史告诉我们，重要的不是事件本身有多严重，而是事件的时机以及它落在了什么样的星象背景上。当一个原本只算2级新闻的事件落在这种重磅星象窗口期里时，它会被全球资本、全球媒体、全球决策者集体放大。这就是占星观察国际情势时最有用的工具。它不告诉你什么会发生，而是告诉你什么时候发生的事情值得加倍关注。第二个方向是金融市场。冥王在水瓶5度开始逆行，火星即将与冥王在金牛水瓶之间形成正方。这2颗行星的共同点是，它们都是金钱底层结构的塑造者。冥王管的是隐藏的权力与资源分配，火星管的是现金流与行动。当这2颗行星在5月最后72小时逐渐逼近正方时，整个全球金融体系会出现一次显著的震动。历史上类似的火明4分，每一次都伴随着流动性危机、市场急跌、货币波动，具体会在哪个资产类别上爆发？星图暗示集中在金牛与水瓶2个方向。金牛代表黄金、白银、实体商品、土地、粮食；水瓶代表科技股、加密货币、金融创新、群体信用。换句话说，传统避险资产与新兴投机资产会在72小时内出现一次同步异动。聪明的资金会在这个窗口期撤退，
然后在6月初的火明精准4分时捡便宜。值得特别提醒的是，全球债市在2026年初就已经处于高度敏感的状态。当蓝月对冲天王星的讯号发出时，市场上任何一个被忽略的微小裂缝都可能在72小时内被放大成一场巨型恐慌。对台湾的投资人来说，台股、台币、不动产这3个关键市场都会在这个窗口期出现微妙波动，特别是不动产市场。新青安的政策后遗症在2026年逐步浮现，房价的松动可能会在这几天得到第一个明显讯号。第3个方向是科技与资讯。天王星在双子座，本来就是把科技、通讯、交通、媒体推向全速的能量。当天王星被满月正面对冲时，意味着这股能量会在72小时内出现一次爆裂。占星师们特别关注3件事。第一件是人工智能。从2024年起，全球几乎所有头部科技公司都在压铸大模型。到了2026年5月，这个赛道已经进入卡位战的最后阶段。蓝月对冲天王星，极可能在72小时内出现一个重磅级的模型发布、产品翻车或者监管事件，使整个行业重新洗牌。第二件是卫星与太空。双子是讯息与运输之星，天王是突破与意外之星。蓝月对冲时，太空通讯、卫星网络、火箭发射很可能同步出状况。第3件是社交平台。当毕宿5与新宿2被同时点亮，言论市场会被分裂成2个极端，每一个平台都可能因为一条内容、一个直播、一段影片而被推上风口浪尖。1949年的天王双子带来电视，1942年的天王双子带来首部通用电子计算机，2026年5月最后72小时的这次点名，极可能引爆下一代资讯革命的关键原型。值得特别注意的是，当天王星被满月对冲时，很多原本被掩盖的科技内幕、产品瑕疵、演算法黑箱都会以意想不到的方式曝光。如果你关注科技股，这几天的新闻要逐条读完，因为你会发现很多重大公告都不是在白天，而是在凌晨被悄悄发出。第4个方向是宗教与精神。土星海王在白羊的合相，是这几年最被低估的天象。它意味着旧有的信仰系统会出现结构性的崩塌，新的精神运动会悄悄萌芽。当这个合相在5月31日被蓝月以3分相点亮时，会出现什么？历史上，土星海王形成过类似结构的时候，都伴随着新兴宗教、新兴心灵运动的爆发，也伴随着旧宗教内部的大型丑闻。占星师预测，这72小时内可能会出现一位被全球同时讨论的精神人物，可能是一段被广泛转发的讲道，也可能是一个既有宗教机构的内部重大事件曝光。同时，个人层面，很多人会在这72小时内做出一个关于信仰、关于人生意义、关于要为什么而活的重大转念。这个转念在当下也许微小，可在5年之后回头看，会发现那是整段人生的拐点。值得一提的是，巴巴万家在生前留下的2026年预言里，曾经提到过一句很奇怪的话。他说那一年的夏天前夕，会有一个远古的讯息回到人间，会让很多人重新问自己，神到底是什么？当时这句话被当作神秘学的浪漫修辞，可如今我们把帕克对土海3分蓝月的解读放上来看，这句预言忽然多了一层精准的时间刻度。第5个方向是生态与灾难。我们前面说过，5月31日的这轮蓝月还是一轮微月，是月亮在最远地点时的满月。微月与超月不同，超月会引发明显的潮汐放大，而微月则会引发地壳层面更深的应力释放。当蓝月又恰好对冲天王星，地震、火山、极端天气的概率都会被连番放大。占星师特别警惕环太平洋一带与东非大裂谷一带，前者是火山地震的传统热区，后者是地球板块正在悄悄裂开的地方。先前我们聊过，东非大裂谷的加速裂开曾经改写人类祖先的命运，如今星象回到一个类似的张力点，地壳会不会再次提醒我们它的存在，值得密切关注。除此之外，台风、暴雨、极端高温、极端低温的同步出现，也会在这72小时内格外频繁。北半球此时刚进入夏季开端，火星即将离开白羊进入金牛，意味着实体层面的火与土能量会被重新调配。
全球气候系统会在这个瞬间经历一次微小却深刻的重整。台湾本地需要特别留意梅雨季尾声的极端降雨，以及午后雷阵雨可能的瞬间爆发。第6个方向是社会与群众。冥王在水瓶逆行，火星在金牛即将出击，天王在双子被满月点名，这套组合会直接拉动街头。水瓶代表群体、组织、运动、联盟。当水瓶的冥王被启动时，整个社会的权力配比会被重新审视。当金牛的火星参与其中时，群众会更愿意为了实际的东西走上街头，比如薪资、粮价、住房、能源。当双子的天王被点名时，这些诉求会以前所未见的速度传遍社交网络。占星师预测，这72小时内，全球至少有3到5个国家的城市会出现大规模的群众聚集事件。这些事件不一定都是暴烈的，但他们的诉求会在后续几个月里逐步发酵，成为改写政治版图的火种。台湾本身亦不会例外，房价、缺电、缺水、年轻世代的工作前景，这些议题都可能在这个窗口期被重新点燃。说到这里，你大概已经明白为什么帕克会用如此凝重的语气，把所有人从整个5月的焦虑里拉出来，把镜头对准最后72小时。可是还有一个问题我们必须正视，占星师再厉害，也只能说会有什么能量，会发生什么类型的事。他们不能说具体哪一秒哪一个城市会发生什么具体事件。所以与其问会不会打仗，会不会崩盘，会不会地震，不如问我们自己，我们可以在这72小时里做什么。第一件事，调整现金流。如果你手上有大量短期可动用资金，这72小时不要急着重仓。火冥4分的能量会在6月初最强，那才是真正的低点。提前留好弹药比冲动进场重要。对长期投资者而言，这个窗口期是审视自己持仓结构的好时机，特别是如果你的资产过度集中在单一类别，现在做一次再平衡，会比事后懊悔便宜得多。具体来说，现金部位可以略为提高，贵金属的避险仓位可以适度补足，杠杆要降到平日的1半以下。如果你有定期定额的投资计划，那就照常进行，不必因为短期波动而中断，因为这种规律性的买进本身就是穿越动荡期的最好策略。第二件事，谨慎签约。蓝月对冲天王星，意味着讯息会被误读，合约会被反悔，承诺会被打破。这72小时里签下的合约，未来3个月内出现变故的概率极大，能拖到6月初再签的，尽量拖。如果非签不可，务必把每一个关键条款摊开细看，特别是违约条款、退场条款、争议解决条款。星象动荡期签下的合约，魔鬼往往就藏在那些你嫌烦、嫌长、嫌啰嗦的细节里。同样的道理也适用于人事决策。如果这几天有人邀你加入新团队，提出合伙方案，丢给你一份看似诱人的合约，先搁置1周再说。72小时后再回头看，许多看似不可错过的机会会自动现出原形。第三件事，远离极端言论。星宿2与毕宿5被同时点亮，社群媒体会出现2极对立的浪潮，一边高喊秩序与权威，一边高喊反叛与重来。在这种情绪高峰期，无论你站在哪一边，发出的言论都很容易被截图、被放大、被误解。能不发言就不发言，能不转发就不转发。如果你必须发声，请记得一个简单的判断标准，那就是5年之后你还会愿意承认这段话吗？如果答案是肯定的，再发；如果你连明天都不确定，那就先按下不发送。记住，双子的天王星擅长把每一句话放大100倍，当它被满月对冲时，你发出去的每一个字都可能被传到你完全意想不到的人面前。第4件事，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微月加上满月对冲天王，本身就是高度神经紧张的星象，许多人会在这72小时里出现头痛、失眠、心悸、烦躁。尽量减少咖啡因，尽量提早入睡，尽量少看刺激性新闻，尽量出门晒一晒太阳。能在这3天保持平静的人，会在6月看到更清晰的方向。这也是为什么很多老占星师都建议，在这种星象密集期，最好提前1周开始降低自己的讯息摄取量，给神经系统留出缓冲空间。否则一旦能量集中爆发，
过载的不只是新闻，还有你的睡眠和判断力。中医的角度看，5月底到6月初本身就是夏火当令，心火容易上扬的时节，这个时候再叠加心宿2被点亮的星象，特别容易出现心烦、口干、舌燥、夜半惊醒等症状。可以多喝温水，多吃莲子、百合、苦瓜这类清新的食材，帮助身体度过能量峰值期。第5件事，做一个关于未来的决定。土海合相被3分相点亮，是一个非常难得的精神能量窗口。在这个窗口内，许多看似分散的线索会忽然连成一条。如果你最近一直在犹豫一个关键的选择，比如要不要转行，要不要搬家，要不要离开一段关系，要不要开始一段新的事业，这72小时是你听从内心声音的最佳时刻。不要去看新闻，不要去听他人，静静地坐下来，问自己一句话：5年之后我希望自己是谁？答案会在这3天浮现得格外清晰。第6件事，留下记录。这是帕克在直播最后特别强调的一点。他说，这种重大的能量窗口期，最值得做的事，反而不是试图去预测它，而是去如实的记录它。在那72小时内，你身边发生的每一件小事，你内心涌现的每一个念头，你做出的每一个微小选择，都值得写下来。也许当下看起来毫无意义，可几个月后再翻开，你会发现那几页日记串起了你后半年所有的命运转折。占星本来就不是一门用来预测未来的学问，它是一门用来帮助你理解当下的学问。当你开始记录，你就开始参与了这场宇宙的对话。最后，我们聊一个更大的视角。占星师看72小时，看到的是一场集中爆发的能量。可如果我们把镜头再拉远一点，会看到什么？我们会看到2020年木土合相在水瓶座结束了一个200年的土象周期，正式开启风象大时代。2023年冥王首次踏入水瓶座，2025年海王首次进入白羊座，2025年至2026年土星追随海王进入白羊，2026年天王首次进入双子座。短短6年里，地球上空的所有外行星几乎都换了星座，而每一次换宫都对应着人类社会结构的一次深刻变化。如果说2020年的木土合相是新时代的鸣钟，那么2026年5月最后72小时就是新时代第一次展露峥嵘的瞬间。在这个瞬间之前，我们以为自己还活在旧世界的延长赛，以为一切还会按照过去70年的节奏往前走。在这个瞬间之后，我们会慢慢意识到自己其实早就站在了新世界的门槛上，而那道门槛就是蓝月与天王星正面相望的那一刻。这也是为什么那位顶级占星师最后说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他说，5月31日不是终点，它是起点。它不是一个让你害怕的日子，它是一个让你重新看清自己的日子。当你在那个夜晚抬头看见蓝月时，请记得，那轮光不只是月光，它是过去70年的回音，也是未来7年的序章。如果你听完这集还有点半信半疑，没关系。5月29日到5月31日之间，你只要做一件事，把每天的重大新闻截图存下来，把自己的每一次强烈情绪记录下来，把那3天里你做的重大决定写进日记。等到2026年年底，你再翻出来看，会发现一个让你毛骨悚然的事实。那72小时的能量真的成了你后半年所有故事的种子。也许这就是占星最神奇的地方，它不会告诉你明天会下雨，它会告诉你明天你身体里会出现一阵奇怪的悸动。等你后来回想时，才发现那一刻你正悄悄转身，走向了另一条完全不同的路。2026年5月最后72小时，地球的天空会集中释放一次能量，每个人都将在那场蓝月之下做出自己的选择。不必恐惧，不必狂热，只需要静静的、稳稳的、认真的过好那3天。历史从来不是某几个大人物写的，而是70多亿人在某几个关键的夜晚悄悄改变了内心的方向，然后一起把整个世界推向下一个章节。帕克最后留了一个提问，把它送给今天的你，也送给屏幕前的我。他说，当天空中有一轮罕见的蓝月，把过去70年的杂音，把未来7年的序曲全部浓缩进那短短72小时时，你打算怎么度过？是继续刷手机，继续被新闻牵着走，继续和昨天的自己一样，还是会在某个深夜关掉荧幕，
走到阳台上，抬头看一眼那轮蓝月，然后做一个看似很小，却会彻底改写你后半生的决定。天空已经把剧本写好了，剧本的下一页由你来翻。